这周我终于凑齐了75阶的毒针装备，这还是网易怜惜我，全靠换的。这距离我一位金兰凑齐后立马高价卖号已经一个多月了，距离另外一位金兰因为脸太黑弃坑已经两个多月了，真是几家欢乐几家愁啊。自从七月底开了英雄五羊后，一次次的期待，一次次的失落，这该死的随机渐渐消磨了我对这个游戏最后的一丝热情。马上就要下赛季了，如果还是这样，那将会是多么的可怕。网上对于逆水寒手游过分随机的玩法也是段子不断，骂声一片。同样付出的时间精力，也不看操作走位，就是因为你脸比较黑就得差人一等，大部分人我觉得是难以接受的。关键是啊，这个随机好像还是看人下菜，很多人反馈似乎有杀熟的机制，大号呢死都不出，小号就接连出，有些人同部位都出了四五个了，还一个劲儿的掉。虽然呢这游戏的强化打造内功也都是随机的，但是副本啊是赤裸裸的眼见为实，看见人家掉真的是很伤人。另外一款武侠经典剑网三早年也曾遭遇过随机的危机，当时的奇穴不像现在直接用多少修为直接点出来，而是随机层数的，但凡世界上出现一个全通的成就就会被刷屏，通你妹。很多人存了几个月的修为，为了一次性的充满十个奇穴，结果失败告终，基础修为都不够点了，愤而西游。后来呢，西山居也意识到过分随机确实不妥，才改成了如今的模样。网易呢也一直在修修补补拯救这离谱的掉落机制，先是百炼保底机制，后是毒针保底，最后呢搞了一个怀真令来兑换。现在我虽然也顺利毕业了，但是作为本赛季的弃儿，我终究是高兴不起来啊。最后呢想问大家，你是什么时候毕业的？是随机的宠儿还是弃儿呢？说出你的故事。我是宇轩，点赞关注，一起玩好玩的游戏。